它还挺热乎的。我昨天晚上刷视频的时候，我看到山姆新出的那个抹茶红豆，好像是抹茶红豆蛋糕，于是我又对山姆下手了。我本来去年说了我再也不去的，可是我还是想去看一下，我想去试试那个蛋糕到底有多好吃。自从我们家换了冰箱之后，我们家冰箱再也没有填满过。那么我们今天就去采购一波。今天的人也太少了吧？不会什么都没得卖吧？看到有人我就放心了。哟，这个车拉不出来耶，消个毒。我看到这个泡芙了，我要试一下这个泡芙。哇，好大一桶啊！要一桶椰子牛奶，山姆的淡奶油。我看到这个牛腩，我又走不动了。葱油拌面试一下，烤鸡腿。你好，我要2个牛肉卷。牛肉卷居然还有，烤鸡没有了。绿色的蛋糕，武汉地区没有。拿了一个巧克力千层。哇，山姆的月饼。你这个手上拿的也是才出炉的，哦，可好吃了。你拿回家也可以把它热一下再吃。好，谢谢啊。这里面肉好多，蛮好吃的，这个月饼真的挺好吃的。到家了，其实我最期待的就是这个泡芙。这个泡芙我上次去我没有买，但是我觉得它太贵了。它这个是冰冻的，这酥皮已经是软了，好好吃啊！这个内馅吃起来像吃冰淇淋一样，好冰啊！这么一大桶，这个确实是蛮好吃的。再来吃一下牛肉卷，这个牛肉卷还是我去年吃过一次，我都忘记它什么味道了。它里面就芝士跟牛肉还有葱，他们咬了好大一口皮。我觉得牛肉卷确实是挺好吃的，但是烤鸡的话就还好。烤鸡确实是挺实惠的，里面的芝士是那种可以拉丝的，还有彩椒，这个皮是很有韧劲儿的那种皮，我都分不清芝士跟它的皮的口感哪个是芝士哪个是皮。牛肉比较嫩，皮皮。再来尝一下这个烤鸡腿，它还挺热乎的，我洗过手的啊，不要嫌弃我。挺入味的，这个烤鸡腿的这个口味跟那个烤鸡的口味是一模一样的，都是奥尔良的。我要饿死了，感觉自己真油腻。哎呀，牙齿使不上劲儿。这个加咖啡会不会是生椰拿铁的味道啊？改天试一下。我觉得它要是加咖啡，肯定就是那个跟生椰拿铁的味道肯定很像。我看到店员说这个要加热了会更好吃。为什么我感觉买回来吃觉得没有试吃好吃啊？我试吃的时候我觉得好好吃啊。它这个肉馅还挺多的，酥皮也特别酥。
这酥皮它没有那么油。这多少钱？这一盒是29，挺好吃的。哦，哇，这个声音，哇，这也太香了！这一刀切下去就有那种层次感的那种声音。妈呀，这也太香了吧！哦妈呀！哦天哪！有巧克力颗粒，你可以吃到的那种。它这个是冰冻，然后就解冻的，所以捏起来有点水水的。看一看，这个性价比是真的很高。没有很甜，反倒有一点点巧克力的苦味。我想把这个菜放到上面，结果我发现这个菜真的好少啊，这毛豆都只有上面的一层，就这2块鱼可能比较值钱吧。我觉得这个不是很值得买。把这个面加了豆干跟这个鱼块单独把它热了一下。尝个豆干，甜口的，居然是甜口的。我手机一直在那响。这鱼块还可以，这鱼的鱼刺好多啊！我觉得这个葱油面属于踩雷了。这面非常一般，甜跟咸是属于那种齁甜跟齁咸的那种感觉。反正这个面我是不会回扣的，不好吃。拜拜。在线等这个泡芙应该怎么放？保鲜层可以放进去，但是它不能保鲜。冷冻层放不下去啊，冷冻层本身就是满的。这可咋搞啊？我的妈呀！